我叫桑榆，一个坏女人。我出生于边关混乱之地，14岁时，我第一次出卖自己的身体。此后多年，我辗转于男人身下，只为了换上其另一。小美人，知道要怎么做吗？爷，奴家一定好好伺候你。我是偶然认识的沈清。别看了，人家是京城来的贵公子，跟咱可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你呀，搭不上人家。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舅舅，别急，被包围了！该死，撤！舅舅小心！黑色的墨染上了伤。将军，你没事就好。命运嘛，我其实一点也不信。晨曦的黄风干脆不一放忧伤。你醒了？嗯。你是什么人？为什么会出现在那儿？又为什么要替我挡那一剑？你知不知道你差点就死了？民女名叫桑榆，前几日上山采药，不慎迷路到了哪儿，发现将军被困，一时情急才冲动行事，还请将军恕罪。将军，您或许不认得我，前几日蛮奴劫掠周边村镇，是您击退敌军，我便是那村里幸存的人。将军是好人，不该死于荒野诡计。无论如何，你救了我一命，你有什么想要的，说出来，我都会满足你。将军，民女什么都不要，民女的家人已经没了，在这乱世，民女一个人是活不下去的，只求将军将我留下，洗衣叠被伺候将军，我什么都可以做的，只求将军留我一条生路。你这是做什么？快起来！我最后还是留在了沈清身边，因为他发现我能辨识药材，为人看病。在军中，一个能治伤的女人比洗衣叠被有用的多。可我依旧没有放弃成为沈清的女人。替军中将士看伤之余，我接手了他的生活，从饮食吃喝到鞋帽衣袜，而沈清也从一开始的抗拒推辞到现在的习惯适应。可我知道这还不够，还不足以让沈清带我离开这个鬼地方。桑榆，你做什么？桑榆爱慕将军许久，求将军怜惜。胡闹！我早已娶妻，妻子是幕府嫡女，岂能与你厮混？将军是不愿要我。桑榆，你是一个好姑娘。你做什么？将军既然不想要我，那还管我做什么？在这边关苦寒之地，我一个无依无靠的弱女子走出了这里，早晚都是等死的。与其以后流离失所，死生难测，不如现在就去死，当落得个清白。我没有说不想要你，只是我终于成了沈清的女人。恭喜将军，桑夫人，这是有喜了。一个他不能随意甩开的女人。
而后神经大减，我随他拜师回朝。终于，我离开了这个对我来说地狱一般的地方。我发誓，我这一辈子也不要再回到这里。这就是京城了。京城的椰子酥，你尝尝。谢谢将军。沈将军居然带回了个女人，他不是娶了幕府嫡女慕云芝，可是与他青梅竹马，感情深厚。回车里去。哦，慕云芝吗？将军回来啦！月儿，快看看我的装扮，看哪里不妥。夫人风姿依旧，令人见之不忘。夫君，你舟车劳顿辛苦了。国公府到了，下来吧。这是桑榆，我在边关时他救了我一命，如今已身怀有孕，之后就是府内的姨娘，往后还劳烦夫人多看顾他。桑榆，这是夫人，出身幕府，是我的妻子。府内后院之事多由夫人做主，你往后还需多仰仗夫人。桑榆见过夫人。贱人！慕云芝，你做什么？沈京的夫人不喜欢我，非常不喜欢。沈京，你个王八蛋！我在京城等你5年，你就是这么对我的！夫人，你冷静一点。沈京，我告诉你，这个国公府有我没他，有他没我。姐姐，这夫人似乎容不下咱们。若是这样的话，将军会不会再把咱们送回去？我绝不会让那样的事情发生。咱们这些日子安分些，若是夫人愿与我们和平共处最好，若是不愿，我不是一个生来就恶毒的人。跪下！姐姐，你没事吧？你就是静儿带回来的女人。老夫人问话呢，哑巴啦！回老夫人的话，妾身桑榆正是将军带回来的姨娘。姨娘？哼，就凭一个孩子，你一个来路不明的女人，也想要攀上我国公府的高门？来人，把药给她灌下去！你们要做什么？把我姐姐放开！你们不准伤害我姐姐！别过来！这是将军的孩子，是他最期待的孩子，你们就不怕将军生气吗？哼，国公府可不会缺生孩子的女人，我沈家的子嗣绝无可能从一个来路不明的女人肚子里爬出来。给我灌！你们放开我姐姐！你们放开你在做什么？还不住手！桑榆，桑榆，你还好吗？将军，我没事。母亲，你吃斋念佛多年，这就是你求的仁慈吗？放肆！这就是你跟为娘说话的态度。桑榆往后不会踏足荣安堂，还请母亲见谅。你看他，
这就是我的好儿子，他就是这么对我的。这国公府看来也并非什么太平之地。大夫，怎么样？所幸用的药少，暂无大碍。老夫先开几剂安胎的方子用着。大夫，我随你去拿药。我从灵芝院出来，四处找你不到，这一问下人才知道你被母亲带了去。你受苦了。将军与老夫人可是关系不好？妾身脸上有什么吗？没。府内的人从来谨言慎行，对于这些事，他们虽知晓，却只敢私下打听讨论。你是第一个敢问到正主面前的。我是不是闯祸了？没事，我不追究。其实这也不是什么新鲜事儿。我父亡故，我自小便由母亲带大，母亲怕我成才，对我管束颇严。可我如今已籍贯，多少有些自己的主意，与母亲难免发生了些矛盾。老夫人是关心则乱，将军且放宽心。我知道的。从今天起，你就住在这碧水阁，日常用品我待会让管家送来。今日之事，你莫跟母亲计较。桑榆能有今日，全仰仗将军招抚。老夫人是将军的母亲，自是桑榆的母亲，桑榆断不敢同老夫人计较的。你是个懂事的。将军，夫人那儿……夫人那儿暂时还接受不了你，你这些日子就好好待在碧水阁养胎，莫要出去，惹夫人嫌恶。妾身知晓。桑榆，在这府中，该是你的就是你的，不该是你的，你也绝不能惦记。妾身明白。你歇着吧，我刚回京，还有许多事情要处理，我就先走了。姐姐，将军那意思是不是在警告你不要觊觎国公夫人的位置？世家大族里出来的孩子，就算有时候单纯，也不全然是蠢笨无脑之人。我一个孤女，成了妾一世福气，哪里还敢觊觎那种位置？就是，我们能有个容身之所，就很幸福了。将军真是多虑了。姐姐，喝药。京城不愧是富庶之地，这种子才播下不到10天，居然就发芽了。应该要不了多久，我们也能吃上自己种的菜了。要是在边关，我们也能像现在一样种出东西就好了。边关常年战乱，荒地里即便是种下东西，也会有这样那样的理由得不到收成。久而久之，百姓们都不种地了。所谓今朝有酒今朝醉，明日愁来明日愁。小来，别难过，我们不是已经熬过来了吗？未来的每一天，我们都不用担心挨饿受冻，更不用担心一觉醒来就衣不蔽体，身首异处。可是姐姐，夫人到现在依旧接受不了我们。我听下人们议论，将军跟夫人吵得更厉害了。若是他们一直这样吵下去，我怕我们成了众矢之的。到时候，若是将军权衡利弊下要将我们送走，那我们该怎么办呀？好啦，这事儿原不该你这小孩操心的，我会去跟将军商量。至于你，那就辛苦小来帮姐姐在树下扎个漂亮秋千吧。我们相遇的是半路。慕云芝，你能不能冷静下来？咱们好好聊聊。慕云芝，你能不能冷静下来？
咱们好好聊聊。你先把那贱人送走。阿芝，桑榆她已经怀了我的孩子，你这样是陷我于不义。沈静，你已经不忠了，你再不义有什么关系啊？我看你就是舍不得那个贱人。既如此，你找我做什么？去找你的桑榆，找你的解语花啊！慕云芝，跟你好好协商你不听，你非要胡搅蛮缠吗？沈静，你给我滚！滚出去！我不要再见到你！你给我滚！疯子！我不是让你在碧水阁待着不要出来吗？你来做什么？再过几日就要入冬了，我给将军做了对护膝，想着早些给将军送过来。这些事家中自会安排人来做，往后就别费心了。妾身知晓了。随我一道走走。阿芝接受不了你，她要跟我和离，说这个府内你和她只能有一个。阿芝是幕府嫡女，我跟她虽不是青梅竹马，可也在幼时就读于同一所私塾。后来男女避嫌分席，我们就再未见过，直到彼此谈婚论嫁。穆家跟沈家在京城也算是门当户对，母亲安排我跟阿芝相看后，便开始筹备婚礼，我跟阿芝便这样成了亲。婚后半年，边关起了战事，得陛下看重，命我统帅三军。我这一去便是5年，我有愧于他。阿芝自小被父兄宠溺，性子张扬刚烈，他的眼里容不下一粒沙子。这些日子我什么好话都说尽了，什么办法都想了，可是他就是听不进去。再这样下去，我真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将军，要不让我去见见夫人？你？夫人介意，无非是怕我分了将军宠爱。若我告诉夫人我不争也不抢，只求一方容身之地，想必夫人便不会再为难将军了。天真，他不会信你的，他只会觉得你是在与他炫耀。罢了，此事我已有算计。城外我有所闲置的别院，你收拾好东西，我派人将你送过去。将军是不管我们了吗？将军，桑榆是跟着将军一起来到京城的，在这儿我人生地不熟，离开了将军，桑榆不知道往后还怎么活了。好了，别哭了，我没说不管你们，我只是想将你们安置到城外。阿芝不愿看见你离得远了，他或许便没那么生气了。原来只是养在府外吗？才刚把碧水阁收拾好，就换了地方。希望这次能多住几日吧。看来慕云之一日不接受我们的去留就一直没有办法稳定。变作相思如谜。夫人，姑爷将那小贱人安置在城郊别院了。果然，我就知道沈清放不下他。哪怕我以和离相比，他也只是将人养在外面。这贱人到底给他灌了什么迷魂汤？夫人，如今姑爷也已退步，您要不也退一步消消气？我为何要退？是他沈静对不起我。奴婢知道，只是那女人怀孕已成定局。您等姑爷5年，虽痴心可见，但两人到底是多年未见。姑爷如今愿打愿挨，多半是与你有愧。若您一直相逼，只怕是最后愧疚变成了怨怼。他难道还敢与我和离不成？我慕云之从小到大父兄宠爱，从没受过这种委屈。他沈静敢背叛我，就应该知道会是什么样的后果。来人，去城郊别院，我待会会那个狐狸精。夫人这性子，迟早要吃亏啊。
倒是自在，还有心情在这缝衣服。妾身见过夫人。长得倒是标致，可惜心思全用来勾男人。姐姐，我没事。夫人，您针对我，无非是觉得我抢走了将军。若是我说我们不会同你争，只会本本分分地待在这儿，只求一方容身之地，你能不能高抬贵手，让我们留下来？你以为我会信你？像你们这样没有道德、没有底线的人，只要给你们一点机会，你们就会像瘟疫一样缠上来。你说你不想争，你以为我是3岁小孩吗？桑榆，我慕云之从小到大就没有人敢跟我抢东西，你既然敢伸手，就要想好后果。听沈静说，你只是边关的一个在战乱里痛失双亲的孤女，可我怎么觉得你救沈静的时机怎么就那么巧合？他怀疑我的身世。桑榆，沈静的妻子只能是我，也只能有我。你就等着看吧，看我怎么扒下你这张狐狸皮。如果写的是华丽残酷的乐章，它的终章。夫人，你见过一个人的求生欲？什么？如果写的是华丽残酷的乐章，它的终章我会亲手写上。姐姐，晨曦的光，是血，黑色的梦燃烧，燃烧。不是我对的他，嬷嬷，我真的没有对他，我没有。老奴知道夫人不是那样的人，老奴知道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好端端的怎么会小产？慕云之，你为什么会在这儿？我大夫，这……孩子没保住，可惜了，是个成型的男胎。慕云之，不是我没有对他，是他自己。对，是他自己请你来这儿，是他自己把自己摔成这样，是他自己要害死自己的孩子，全都是他自导自演，咎由自取。慕云之，你是不是把我当傻子呀？你不信我？来人，带夫人回去。你们都死了吗？我说了，把夫人……爱得太真，才容易让自己牺牲，才容易让自己沉沦。沈静，这国公府你自己回吧，我们和离。明知道你是错的人，明知道这不是缘分，但我还是奋不顾身。我太笨，明知道姐姐，好消息，夫人跟将军和离了，幕府来了许多人，将夫人的嫁妆一件件都给搬走了，往后就没人可以威胁我们离开了。小兰，我这次怕是操之过急，闯了大祸。什么？夫人在怀疑我的来历，我一时情急，只想着快些转移她的注意力，铤而走险，才用了这招。你们两个因此吵上几次，也就糊弄过去了。谁知竟闹到了和离这一步。这些高门显贵的家族，私下里闹得再难看也是小事。如今和离一出，只怕是难逃迁怒，处境危险。那怎么办？你帮我更衣，
我们必须去向将军请罪。可是，姐姐，你刚没了孩子，这么折腾下去，你身子要坏的。小兰，你记住，无论付出什么样的代价，我们都不能回到以前那个地方。我再也不要像牲口一样活得那么恶心。乱世飘摇，沉浮虚荣。石静，你这样眼盲心瞎的人，我莫云芝不要了。从今往后，让我一刀两断，再无瓜葛。爱已是伤，恨已是伤，落剑绝飞花。斩断奢望，无需作答，就了无牵挂。爱已是他，恨已是他，山海间无造孽！我这是造了什么孽呀？母亲，你怎么来了？混账！为了这一个上不得台面的妾，你竟然把自己的妻子气走了，你还有什么脸叫我母亲？现在立刻马上，你去幕府向云芝认错，再把那个祸害给我哪儿来的送回哪儿去。母亲，他慕云芝平日嚣张跋扈也就罢了，可这次那是我的孩子，那是一条人命。大夫说那是一个已经成型了的男胎。那又如何？一个妾生的野种，死了便死了。母亲，就因为父亲跟戏子私奔，所以你就要怨恨天下所有妾室姨娘吗？住口！母亲，从小到大，你一直告诉我，我的父亲是一个抛妻弃子的烂人，他不配成为一个丈夫，一个父亲。可是母亲又何尝是一个好妻子，一个好母亲？父亲还在的时候，你对他处处管制，让他在外落了个惧内的名声，受尽京中之人的嘲笑。好不容易他身边有了知冷知热的人，你却因为那点妒忌将他扫地出门。母亲，但凡你顾及一点他身为男人的尊严，你也不至于落得个要靠时刻控制我来给你撑脸面的下场。静哥，别说了，让他说，我倒要看看我养的好儿子能说出些什么教育我的大道理。母亲，你太要强了，你事事都要控制，事事都想插手，没有人会喜欢这样窒息的操控。我不会去求慕云芝，此事本就是他的过错。哼，你怨我赶走了你的父亲？如果母亲没有那么做，我们一家人将会圆满幸福的在一起。你还恨我从小对你的管控？母亲，我那不是恨你，我只是需要一些自己的空间。你更怨恨我指点了你的婚事。你看看呢，这就是我的好儿子，他在怪我没有给他一个健全的家庭，他在怪我对他教导严格，他在怪我。老夫人，你千万保重身体啊！孽障！母亲，我早该知道的。你是他的骨肉，你身上流着他的血，你们应该是一样的自私虚伪。我怎么敢奢望一个烂人的子嗣会共情我的苦楚？是我错了，是我心软，是我舍不得那10月怀胎骨血相连的缘分，才酿成了今日恶果。罢了。哎，小姐，从今天起，你我分府而居，往后你做你的沈国公，我做我的
比老夫人，你我母子就此恩孝义断。母亲，安流，我们回去吧。身不作笼中鸟，侧飞绿柳啼红花，放歌许宗教，执子之手。原来钱蒲公也是这样被赶出府的。唉，难怪我们刚一进府，老夫人便那样对我们。他也是个可怜人。姐姐，将军原来是这样不知体谅、自私冷情的人，那我们还要继续跟着他吗？小兰，夫人可以轻易和离，因为她有可以仰仗的娘家；老夫人可以轻易离开，因为她有自己的底气。而我们什么都没有。想想以前，再想想现在，或许对于别人来说这是一个活口，可是这对于我们来说，已经是我们能抓住最好的生活。小兰，我们从来都没有选择的资格。来生可作双飞燕，衔你呼出羽衣裳。这就是将军带回来的狐妹子，短短月余便搅得家宅不宁。哼，狐狸精，现在才来认错，晚了。希望将军把他赶出去，最好扔去青楼才好。哎呦，你干什么？我看你们嘴臭，帮你们刷刷牙。哼！哎呦，果然，什么样的主子养什么样的丫鬟。哎呦，别打了，别打了，我们走还不行吗？真晦气！的小巷，雨下一整晚。姐姐才不是什么狐狸精。姐爷，要草粮吗？不贵，1斗粮就行。哥，我是花姑，你看我这身段，只要半斗米面。姐爷，大人，公子。你这是做什么？苍云向将军请罪。你有何罪？桑榆出身卑微，幸得将军怜悯，才得以入府，却生性蠢笨，既护不住腹中胎儿，还害得将军与夫人离血。桑榆有罪，还请将军责罚。起来吧，此事不关你的事。可夫人跟将军和离，是他慕云芝的错，他妒忌生恨，对你出手，我不过是想训斥他几句，他却恼羞成怒，非要与我和离。这般品性的女子，早日离去，是我沈家一大幸事。这次你受了大委屈，是我没有护好你。将军，先生真的好怕，我怕将军误会于我，我更怕将军不要我。将军，桑榆在这京城孤身一人，我只有将军了。好好好，不哭啊，不哭，怎么像个孩子一般？
药来了，赶紧趁热喝了。这药可真苦啊！快，快躺下，裹上被子发汗。在雪地里跪了这么久，难保明日不会生病。快些回被子里捂着。小兰，咱们这一关算是过去了。姐姐，咱们这么努力的活，值得吗？姐姐，咱们这么努力的活，值得吗？说的什么话？值得的。只要我们在京城里落了根，这里没人认识我们也不会再过以前那样的日子。到时候我再帮我们家小来找个如意郎君，余生便一切顺遂了。可这一切是踩着姐姐孩子的尸体换来的。小来，往后别再提那个孩子了。为什么？因为那个孩子不是将军的。当初为了搭上沈清，我主动献身，可一个露水情缘的女子，随时都有可能被丢弃。我不能赌沈清的良心，只能用一个跟他有血缘关系的孩子来赌。所幸我赌对了，他将我们带离了那个地狱。但这个孩子身份不明，若当真留下，只怕往后是个祸患。所以就算没有夫人那一出，这个孩子也是不能久留的。父亲离府多年，生活蹉跎，我身为人子，断不能看他晚年凄惨。现在府中能管事的女子也就只有你了，往后需要你多劳累了。将军的长辈便是桑榆的长辈，我定会替将军好好尽孝的。父亲，吕牧安，没想到啊，我沈毅最终还是回到了这国公府。哼，静儿，不愧是爹的好儿子呀，爹为你感到骄傲。哎，这是我儿媳吗？父亲，这是……哎呦，起开！你会不会说话呀？你就是靖哥从边关带回来的那个姑娘吧？叫桑什么？桑榆是吧？长得可真水灵，难怪靖儿喜欢你。今日出门急，我没带什么好东西，这簪子就当我送你的见面礼吧。这兰姨，使不得。这有何使不得的？你叫我一声兰姨，便是我半个儿子，给自己儿媳妇见面礼，那不是天经地义的事儿。好姑娘，我叫兰雨，你要不介意跟静儿一样叫我一声兰姨，往后啊，咱们就是一家人。兰姨，哎，好了没？什么时候吃饭呢？我快饿死了。啊，智儿从小体弱，我与你父亲对他难免娇惯了些，还不跟你大哥打声招呼。大哥好。娘，打我做什么？好好跟你哥说话。他又不是我亲哥。哎，你这逆子！兰姨，你们舟车劳顿辛苦，府内已经备好了饭菜，先进去吧。小兰，你觉得这兰夫人如何？面甜心毒，不可深交。梁善之辈也拿捏不了一府家主，更别提离间多年母子了。这国公府往后怕是又要不得安生了。气死我了！这是怎么了？谁惹将军生气了？那能有谁？还不是那个慕云之！就因为我与他和离，便指使他大哥整日向陛下参我。现在好了，陛下不仅降了我的职，就连俸禄也减免了大半。现在那些同僚
全都绕着我走，生怕我连累了他们。这些趋炎附势的小人。将军，你消消气，为了这些人把自己身体气坏了，不值当的。好桑榆，这个世上只有你最懂我，最理解我。你刚才在看什么呢？啊，这是这个月府内支出的账目，本打算整理好了再给将军送过去的。2月初3，父亲跟好友在醉仙楼吃饭，支用200两。2月初4，沈志过生辰，宴请好友，支用500两。2月初7，沈志在汇丰赌行欠债1000两。2月12，沈志于花满楼花费800两。2月19，父亲与人赛马，欠银5000两。做什么？为父的花儿子几个钱不是天经地义的吗？你这副气势汹汹的样子，怎么你也要同你那泼辣蛮横的娘一样赶我出去吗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好端端的怎么吵起来了？靖哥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兰姨，你好好看看这账本，父亲跟沈志这2个月就花费了府上近半年的银子。这么多，我看看。哎呦，你这老糊涂！哎呀，你这疯婆娘，下手咋这么狠？哎呀！靖哥，你爹跟志儿，也不是故意的，他俩在外多年，日子过得困苦，如今好不容易托了你的福，扬眉吐气了一番，这难免得意忘形，你多担待，回头我说他俩啊。哎呀，兰姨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算了，往后节俭些便是了。是，我回头好好说说他俩。这一家3口，一看就是打秋风的泼皮无赖，怎么将军偏就看不出来呢？当局者迷罢了，大约是在幼时就被人吹了耳旁风，在对比老夫人的严厉，这兰夫人温柔亲和，自然就叫人泄了防备。不过再这么下去，不积怨恨怕是不可能的。这世上后娘比亲娘好的能有几个？偏就有人执迷不悟，实在是不理解。后来的几个月，沈静在官场持续碰壁，而府内也并不安生。沈父无赖，沈志荒唐，府内的银子一笔笔的支出去，国公府的名声也越来越差。沈静为此跟他们闹了许多矛盾，而那个在沈静眼中温柔可亲的兰姨，却在每次冲突后只和稀泥一般的粉饰太平。久而久之，沈静看这位兰姨的眼神也变了。阿宇，好后悔，父亲好像根本不爱我，兰姨似乎也一直戴着面具，他们对我的那些好似乎都是假的，好像一直没有看透过他俩。谁？二公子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原来你住在这儿。哦，院落位置不错，花草也稀有。哎，这怎么还有片菜地呀？二公子，这里是妾的住所，你我身份有别，二公子还是赶紧离去，免得招了闲话。我听说你是沈静从边关带回来的，为了你，他甚至将自己明媒正娶的妻子都休了。其实吧，我不比沈静那个窝囊废差，要不你跟了我吧。二公子还请自重。自重？你叫我自重？这整个国公府往后都是我的，你别不识好歹。
二公子，我是你哥的女人，你这样就不怕他生气吗？啊！你指望他一个被我爹娘哄得团团转的傻子敢跟我生气？好了，我对你已经够有耐心了，你别给脸不要脸啊！你别过来！你放开我！来人啊！救命啊！将军，沈静，凭你这窝囊废，你也敢罚我？等我爹娘来了，我让你跪着跟我认错。打！沈静，你个王八蛋！沈静，你不能好死！哎呦，别打了，别打了，我的儿啊！这是怎么了？别打了，快停下！娘，快救我！沈静他要打死我！智儿，沈静，智儿是你的弟弟，就算有什么错，你说他几句就是了，何必棍棒相加？还不住手！娘，娘在，没事了，不疼了啊，不疼了。父亲便是问也不问发生了什么，便这般专横吗？哎呀，不就是一个女人，你身为大哥的让一下她怎么了？父亲，桑榆是我的人，不过是一个妾。静哥，这其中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？智儿从来都是个好孩子，他对您更是仰慕敬佩，怎会做出此等下作之事？却是有人故意设计，挑拨你二人兄弟感情。就是这样的，是这个女人先勾引我的，这贱女人就该进猪笼。将军，你们当真把我沈静当成傻子了？父亲，今日我便放下话来，他沈志觊觎无妻，品行败坏，道德沦丧。今日无论你愿或不愿，他都必须离开。谁若求情，他一道离去。你这是要赶为父走啊？儿子并无此意。你，庆哥，兰姨，沈志是您亲生的儿子，你的心自然偏向他。可我对您恭敬，不代表我沈静没脾气。今日他敢对我后院的女人动手，明日便要踩到我的头上去。沈静咽不下这口气。今日沈志是想走也得走，不想走也得走。来人！狗奴才，你们做什么？你碰我！爹娘，救我！我的儿啊！够了！沈静，你跟你娘一样的冷血，一样的狠心。行，要我们走可以，但国公府的财产你必须分我们一半，否则的话，不要好好的到外面说说我这好儿子的孝顺。你，父亲，我也是您的儿子，有没有一点心疼我的吗？你一个外人，还是父亲最讨厌的女人生的孽种，你以为你是个什么东西啊？要不是你脑子蠢好哄骗，你以为我爹娘会哄着你？呸！做你的春秋大梦去吧！你，兰姨，沈静，你跟你娘一样不讨喜。将军，
大夫，怎么样了？将军只是一时气急攻心，我开几副药吃一吃便好。小来，送大夫出去。将军，梦偏冷辗转，一生情债有几本。桑榆，我在呢。我好像做错了一件事，我错怪母亲了。小的时候，母亲总对我说，父亲是个人渣，他背叛了家庭，背叛了我们。我其实是恨他的，恨他们让母亲痛苦。可是后来我出街游玩，遇到父亲跟兰姨，他们对我很好，我的不顺心、小情绪，他们都能照顾。很奇怪的感觉，最终我还是瞒着母亲与他们有了往来。我一直以为父亲跟兰姨是爱我的，可如今看来，是我一叶障目，鬼迷心窍了。桑榆，今日吓到你了，但你放心，我会护着你的，没有人能够伤害你。我相信将军。沈家三口拿了钱，走得毫不犹豫。沈静彻底沉寂了下来，或许是将没有悲哀的真相打击到，他变得异常敏感，以至于时不时的他总要问我：桑榆，你爱我吗？将军，我爱你。我也爱你。桑榆，这辈子我最爱的人便是你了。我知道，所以桑榆会一辈子陪着将军的。我知道，此时他所谓的爱显得虚幻，他不是爱我，他是需要我，需要我的爱来滋养他一再破碎的灵魂。姐姐，这京城的雪下得可真秀气，这要是在边关，我这么在外跑上一圈，估计都要叫雪埋了。赶紧将打湿的衣物脱了，过来这边烤火。笑什么呢？姐姐，我是没想到，这1年的时间，咱们便在京城安稳下来了。现在国公府内，既没什么为难咱们的长辈，也没有会为难咱们的公子夫人。这样吃喝不愁的好日子放以前，我可是想都不敢想的。姐姐，你如今跟将军的感情越发深厚，你有没有想过替自己搏个平妻的身份？此事不急。姐姐，你可别糊涂了，咱们如今过得自在，那是因为这府内没人管事儿。等到往后将军若是娶妻，一个身处后宅的姨娘照样是砧板上的鱼肉。与其往后任人摆弄，不如趁着如今你跟将军感情好，多为自己谋些益处。一个平妻的身份，虽比不过正头娘子，但至少不能叫人随意发卖了，不是？姐姐，知道啦，我总会为自己打算的。咱们家小来长大了，也会操心起姐姐来了。不是说了，这几日天冷，让你不用等我的吗？前几日下雪，到处白茫茫的一片，总让人看得心凉。我想着要是将军回来，远远的便能看到我的灯，心里总能暖和几分。你呀，就是花样多。其实我并不在意他的感情有几分真假，时间会将情分拉长，即便是假的，也能晕染上几分真心。将军，先喝几口汤，去身体里的寒气。
阿谀炖汤的手艺可谓越发精湛了。那是将军抬举我。今日在朝堂上有一个折子，江浙一带出现了匪寇，其匪首狡猾阴毒，朝廷几次派去剿匪的将士都无功而返。我跟陛下请旨，不平匪乱，不回京都。1年前，我与穆云之合离，惹怒了穆家，整整1年，我在仕途上毫无建树，而朝廷从不缺有才之士。这次机会我若是错过，我怕这国公府。阿谀，将军想去便去吧，我会在府里等着将军回来的。阿谀，桑榆，等我回来。若是岁月太短，姐姐，你听到了没有？将军说要娶你为妻。沈静再次上了战场，不为百姓，不为理想，只为仕途。将来，桑夫人好兴致啊！夫君都上战场，生死难料了，还有心思看簪子？穆姑娘，哼，少这一副贤惠样，这里又没别人。桑榆，你说沈静这一去，到时候会不会又带回来个什么姑娘？毕竟她最喜欢捡路边的阿猫阿狗了。将军若是喜欢，那桑榆也会替他高兴的。哼，虚伪！桑榆，你别以为没了我你就能高枕无忧了。你做的那些事迟早有一天会暴露的，到时候我看你怎么办。多谢穆姑娘关心，桑榆谨记教诲。只有丢失利益的人才会愤怒暴躁，而既得利益者最该做的便是保持沉默。你有眼不见！莫云之，约好了在秦香楼见的，你在这里干嘛？还不赶紧走啊，待会儿来不及的。啊！不就是遇到个故人寒暄两句，你急什么？那人是谁？瞧着跟穆姑娘关系不浅，似乎是穆姑娘的追求者。听说穆姑娘和离后，便日日跟在其身后，痴心一片。这样啊，那挺好的。好美啊！夏意，这曾经是我想都不敢想的幻梦。恭喜夫人，贺喜夫人！你这丫头越发胆大了，竟敢调笑我了？还敢不敢了？姐姐，我错了，别闹了，我错了。沈静剿匪第2年秋，顺利凯旋。还以为这沈静开罪了穆家，这辈子都不可能翻身了，谁知还能这么峰回路转。听说呀，江浙那边的匪寇可凶了，莫非沈静拿命搏前场，那儿真翻不了身了。哎，要我说，能为朝廷干实事的人才最重要，什么情情爱爱的，就穆家一计较。哼，这事没落到你身上，你自是慷慨。云芝姐姐，你还好吧？我穆云之没那么小气，他已经吃了许多穆家给他的苦头，我与他便是一笔勾销。走啊，去骑马。爱是伤，恨是伤，落剑绝飞花。桑榆，我凯旋了。将军，你辛苦了。爱是他，恨是他，山海间无。这女人的眉眼怎么有些熟悉？沈静能活着归朝，
多亏了在座的各位兄弟，沈静在此敬各位。都是自家兄弟，客气什么呀？就是，若不是将军领兵有方，我等也不能全虚全伪的活着。这杯该是我等敬将军才是啊！对，这杯酒敬将军。我等兄弟生死与共，当共饮此杯。共饮。不过是有个好家世，狂什么狂？怎么着？你羡慕啊？没办法，将军的儿子一定是将军，咱普通百姓的儿子只能当士兵。你要是不服啊，回头找你爷告状去。要我有这家世，我肯定比他强。这美人眼熟，实在是眼熟，到底是在哪儿见过呢？是他，那个1袋米就能吃的草娘。将军，我家厨房多炒了些菜给你们送来，你们慢慢吃。这便是嫂夫人吗？果然是天仙一样的人物，真是便宜咱将军这个粗人了。这难怪将军总往家里喜帖，我要有这么个娘子，我眼珠子都得挂他身上。咱们家将军在军营里可是每天都念叨你呢。将军，好了啊，这才吃了几杯酒就管不住嘴啊！吓到你们嫂子，我可不依啊！哎呦，这就护上了。切，将军，厨房里还有事没做完，我先下去了。去忙吧，甭理他们，这就一群莽夫。我知道的。将军今日设宴，大约是要闹到了半夜，你们今晚当值都用心些，去忙吧。是。这位大人可是迷路了，这是国公府内院，不接待外客，我这边叫丫鬟带你出。唐爷，看来这几年好日子过得滋润，就叫你连我也认不出啊。嘿嘿，好歹咱们也是做过几夜夫妻的。半袋米就能，硬是真硬啊！怎么折腾都没事儿。阿宇，将军，你喝醉了。我喝醉了。我让丫鬟给你端碗醒酒汤过来，你先让我起来。桑榆，桑榆，怎么了？你看，这是什么？金养父，沈静。桑榆，喜结佳侣，从此良缘缔结，只生牢记，比翼齐飞，连理相依，琴瑟在御，莫不静好。于此谢落笔初皆是离，执子之手，与子偕老。曾经这些话对我来说是那么遥不可及的梦，可如今，阿宇，咱们当初好的并不光彩，与穆家结怨。如今我师徒好不容易回温，若是执意娶你为正妻，只怕彻底断了今生之路，所以只能委屈阿宇你做个平妻了。阿宇，是我亏欠你。那一刻，我感受到我的心停跳了一瞬。他是在心疼我吗？沈静，其实我……唐月，你以为他知道了你的过去还会要你？
不会的，贤妻良母可不是形容娼女的词儿。我承认，那一瞬间我想把所有的真相都告诉沈清，可那人的话就像一盆冷水当头淋下。是啊，我现在得来的一切全都是建立在谎言、欺骗、算计上。若我坦白一切，我是不是又要回到那个地方，再次辗转于男人身下，毫无尊严，毫无希望？其实你什么？没什么，就是想说，我很喜欢将军为我写的婚书，将军也无需为我感到愧疚。无论是正妻还是平妻，亦或者什么都没有，我都没关系，只要能陪在将军身边，丧仪便心满意足了。你呀，总是乖的叫人心疼。同入是相逢，故却桥归路。我不认识你，还请客人快些回席。三鱼，你跟我装什么？在边关时你忽然人间蒸发，我还当你死在床上了。原来竟是跑到京城，还成了国公府的女主人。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什么边关，我不知道。这里是国公府后院，你赶紧离开，否则我要叫人了。叫人？你要是不怕你的破事被我抖露出去的话，你尽管叫好了。你到底想要干什么？你看你早这么识趣儿，不就没那么多事儿了？放手！我打听了一下，你如今发达了，都成着国公府的长侍夫人。那咱这一辈子在战场上拼死拼活的，也不为别的，只求个功名利禄。如今沈静风光得意，你又是他上了心的女人，替我讨个官做，总不是什么难事儿了吧？桑榆，你这个贱人，你竟敢如此骗我，不会放过你的！将军，你听我解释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只是想要活下去。小美人，你回来了，哥哥们好喜欢你。不要过来！我不是你要找的人，我不是！不要过来！不要！怎么了？做噩梦了？没事，你继续睡吧。我绝对不能再回到从前。将军，前些日子你设宴款待兄弟，说来也巧，我竟遇上了一个同乡。同乡？你的村子当初不是叫敌军烧杀劫掠，掳掠干净了吗？我也意外呢，当初我还以为就我上山采药逃过一劫呢，谁知道还有别人。这再次遇到，还真是感慨万千。只怕不仅有感慨，还别有所求吧。将军。好了，既是你的同乡故人，我自然对他多加关照。你难得求我办事，我岂有不应之理啊？那将军准备怎么关照他？军中将士晋升皆有严格的要求，不可徇私。不过若是我要寻个亲卫的话，倒可自行提拔。不要亲卫。我的意思是说，你如今升迁，官运亨通，到时候肯定要迎来送往的。他到底是小地方来的粗人，我怕他会给你添麻烦的。你说的倒也没错。
那便让他去军师手下做个随侍吧。俸禄不比亲卫少，事儿却比亲卫清闲。如此可满意了？这样挺好的。这人叫你这么上心，该不会是你以前的什么竹马情郎吧？怎么可能？我是觉得同为幸存者，难免生了几分同乡之情。桑榆唯一喜欢过的，也是最喜欢的人，可只有将军你一个人。日本的沙子滴滴答滴滴滴，在下挣扎的谜问了你。怀恋留下的秘密，那秘密为何却断了情伤的心？不娘子两个人已变成追忆，一双心语会并肩并难去，一厢旧梦悠悠忽。你要的差事我已经帮你得到了，往后你我再无瓜葛。哎，话别说那么绝情了。别碰我！哎呦，你那么大个秘密，怎么可能只用一份差事便能买断？你别太无耻！别太无耻！无耻？咱都一个地界出来的，摸爬滚打，坑蒙拐骗。我无耻，你又能高贵到哪儿去？哼！咱在这京城还缺个落脚的地儿，你伺候沈清多年，想来也攒了不少积蓄，借我买座小院，想来是不会拒绝的吧？一转眼，咱们家小来就要嫁人了。姐姐，你最近的气色怎么那么差？是不是遇到什么事儿了？我没事，就是没有休息好。姐姐，你要是遇到了什么事情，可千万不能憋在自己心里。我虽要嫁为人妻，但我的心却是跟姐姐放在一块儿的。有什么事儿，你可千万不能瞒我。是，小来已经长成了大姑娘，还有了两情相悦的爱人，再过不久便是他们成亲的日子，一切都在向着好的方向发展。我真的没事，我还要看着你结婚生子，儿孙满堂呢。姐姐，小来能有今日，全是因为姐姐。姐姐是小来这辈子最重要的人。以后小来也有家了，姐姐若是在国公府受了委屈，尽可来找小来。姐姐庇护了小来这么多年，也该小来保护姐姐了。我知道的。半生疏离，时至今与你相守朱门。小来长情离开后，我发现我鬓间不知何时多了一缕白发，连眼尾也有了细纹。我好像不再年轻了。那一晚我做了一个梦，我梦到了捡到小来的那一日。那日下着大雨，我刚从客人褥子里爬起，拿着陪客人睡觉才换来的几粒米，匆忙往回赶，半路将地上的东西绊了一跤。什么晦气东西绊我一下？我定睛一看，才发现那是一个年岁不大的孩子。我不想管他的，这个世道，我养活自己已经拼尽了全力。可是最后，我还是鬼使神差的寻了回去。你呀，还真是个天生受苦的贱命。主要是养个赚钱的牲口，等他大些，就让他去接客赚钱。我又不是菩萨，可不想吃白饭。
话虽如此，可是养着养着，它变成了我的全部。我希望它干净赤诚，我盼它明媚幸福。如同昨夜天光扎破了远山的轮廓，想起很久。桑榆，你把另一个自己养得很好。原来我想救的不只是小兰，更是另一个自己。坎坷走不，但可惜的是，如今的我早已没有什么未来了。哎呦，哎呀，说实在的，你离开边关后，我再没找到过像你一样让人满意的草娘。她们要么是太丑，要么就是太娇气，随便摆弄几下也开始跪哭着求饶。不似你，哪怕是折断了手臂也会忍着。我已经没有什么东西可以给你了，你为什么还是不肯放过我？话不能这么说，我们好歹有过夫妻之实。你如今掌管整个国公府，你风光，我也该与你共富贵，不是？夫妻，我一个给口吃的就能被随意摆弄的女人，若说夫妻，那边关半数都是我的男人，哪里轮得到你与我富贵？你知道吗？我这个人这辈子没有恨过谁。小时候，我爹娘逃难将我丢弃，我不恨他们，因为他们本身也活得艰难。之后，我到处乞讨，受尽欺凌，我也没有恨过那些欺负我的人，因为我从来没有对一群陌生人抱有过期待。再后来，我卖身，我接客，我受尽折磨，其实我也没有多恨谁，因为我既然已经成了娼女，那么我遇到什么样的人也都是我活该。可是现在我好恨啊！我分明已经过上了好日子，我分明已经跟从前再无干系，为什么要偏偏出现一个你？难道我注定就该待在地狱？注定就该从头到脚的烂掉，最后腐烂在泥里，永世不得翻身。我早就跟你说过，我们是一个世界的人。是啊，我们是一个世界的人。我已经委屈够多年了，不想再继续委屈自己了。天荒地老，最好忘記。笑也輕微，痛也輕微。生老病死，今天天氣真好，相聚分離，身不由己，心不由己。桑榆，桑榆，你到底在做什么？你为什么要杀人？你说话呀，桑榆！从前有一个小女孩逃难的时候与爹娘走散了，她历经千辛万苦，终于找了回去，可是却意外地听到了走散的真相。当家的，咱们把六丫扔下，他会不会怪咱？哎呀，别多想，咱们也是没办法，家里已经许久揭不开锅，他跟着咱们一家都得被饿死。兴许走了，还能谋个活路。用愛換誰想教訓，妄想走近。後來他變成了乞丐，饥一頓飽一頓的，也將自己養大了。然後他便再也討不到飯了。大家會憐憫一個年幼的孩子，卻不會為一個有手有腳的大人買單。於是他便穿上了羅裙，散開了頭髮。日
日子可真苦啊，苦得好像嘴巴里全是沙子。后来我就遇见你了，你家世显赫，前途无量，像是一眼看不到头的沙漠里突然出现了一条路。再后来，你应该也能猜到了吧？你是说你算计了我？你从一开始就是算计。桑榆，你说你爱我，说我是你最重要的人，你说过的。桑榆，你说话，你回答我呀！浮萍落花，顛沛流離，山盟海誓，力竭筋疲。其实人生在世，贪嗔痴念最是难逃。爱吗？其实你很难说清楚爱是什么东西。我曾经感恩过沈静的出现，因为他最终将我带离了那个地狱，更是在沈老夫人为难我时坦然相护。我应该是动过心的吧，可是我知道的，我跟慕云之其实没有什么区别。他情真意挚，便有我的尊严体面；他负心移情，便是慕云之的糟糠弃妇。我们的荣辱都是系在男人的情爱里，是爱中，是惧怕，更是无可奈何。恶妇桑榆残杀同乡，证据确凿，责令其秋后问斩，以儆效尤。桑榆死了，因为杀人，他破坏过我的家庭，还陷害过我，算罪有应得。对于他落得这样的下场，我觉得我应该会感到高兴的，可是并没有。问斩前，我去地牢里见了他一面，说不清是对对手的幸灾乐祸，还是对他前半生遭遇的怜悯。是的，他的过去，他的一切，在他伏法后都大破天下。见到我，他倒是很坦然。穆姑娘，想不到你会来看我，谢谢你。他与我说自己从前的旧事，谈到那些欺负过他的人时，他气愤至极。我想，那应该才是他本来的样子。最后他坐在我面前，眼神晶亮着告诉我，穆姑娘，其实我很嫉妒你，你的家世，你的骄纵，还有你的理直气壮，我都很嫉妒。要是一开始我们是朋友就好了。最后他满眼赤诚。穆姑娘，对不起，你的安稳生活终究是被我毁了。毁了吗？其实和离之事对于我这样的家庭算不得太大的事，而且沈清也不是孩子，他的选择不需要给他找借口开脱。他对我不满，不仅是因为我的不大度，更是因为我是他母亲安排的妻子。他对他母亲有怨，连带着对我的感情也掺了杂质。我与他分道扬镳，似乎是注定了的事。哦，对了，我说那么多并不是原谅了他，而是我选择放过了自己。我很好，是他不配。如同昨夜天光照破了远山的轮廓，想起很久之前我们都忘了说。施主，你可想好了，这一剃度，往后便是佛门弟子，红尘俗事便与你再无瓜葛。长老，您动手吧。一句此生不分，照耀我百转千帆，留一身孤注悲欢。若是岁月拆断，照耀我千帆百段，陪你一世也无关。